伊朗世界报8月7日报道，近期美军多架 B-52H 战略轰炸机出现在叙利亚周边的机场，这些战机可以在极短的时间内向叙利亚境内的目标发起攻击。伊朗媒体分析认为，这些美军在叙利亚的最后挣扎。当前局势下，叙利亚政府军控制的面积已经达到了2011年的战前水平，也就是美军军事干预叙利亚基本上宣告了失败。当前俄叙联军已经控制了苏大边境叛军的重要补给线，并且俄军警力量已经部署戈兰高地成本的牵制以色列。毫无疑问，对于美军来说就是大势已去，并且库尔的武装已经表示愿同叙利亚政府军合作。俄罗斯卫星网分析指出，美军 B-52H 战略轰炸机逼近叙利亚，显然是在做最后的挣扎，当然也是对叙利亚政府军解放代尔祖尔油田区域和北部库尔的区域的警告。俄罗斯卫星网透露，俄罗斯军方已经集结了大量战机，准备随时驱赶美军轰炸机。俄罗斯不会直接攻打美军战机，但是也不能允许美军战机肆意的轰炸叙利亚政府军。俄媒指出，叙利亚局势大局已定，美军没必要再做无谓挣扎，这样只会造成更大的伤亡和损失。据悉，近日俄罗斯与叙利亚反对派武装举行了谈判，说明俄罗斯已经主动参与叙利亚和平进程，希望和平早日到来。当然，美国还不会主动接受这个结局。叙利亚阿拉伯通讯社8月7日报道指出，美军除了帮助并策划叙境内的极端组织在叙南部等地区制造爆炸袭击破坏事件之外，还组织极端组织实施暗杀行动。据阿拉伯通讯社指出，当地时间4日晚上，叙利亚的一名著名武器专家埃奇兹伊斯伯就因遭遇炸弹袭击身亡。据悉，遭遇袭击身亡的专家为麦斯亚夫科学研究中心的博士，在叙利亚武器装备研发中发挥了重要作用。俄罗斯卫星网分析指出，美国开始动用极端组织袭击破坏，并且策划系列暗杀行动，只能导致当地民众更加反感美军，对于叙利亚问题的解决毫无益处。当然，美军对于叙利亚媒体的指责给予了否认，指出美军没有支持极端组织开展袭击破坏活动。对于现场出现的指向美军的证据，美方并不知情。毫无疑问，目前美军在中东的重点是伊朗，但叙利亚一直没有放松。不过俄罗斯也进行了紧急动员，不给美任何反弹机会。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